生命中的起价哦，即马嘛传出讲沙白鱼哦愈饲愈少。台南将军乡的青山渔港正出名的沙白鱼领干，最近哦嘛会起价。有人认为讲，可能是有真侪人哦，拢甲稳仔摕来种电。也毋过农业局是表示讲，原因是真复杂，毋那只是种电尔。沙白鱼开只饼的肉，经过拍过、搁生过，落顶煎或者是过粉类钱，真好的口感，搁有一点仔咸香，嘛是袂少民众的上爱。因为受到养殖面积减少，真有名的沙白鱼领嘛点点起价。少年仔毋当来学，毋当来学饲，啊，变成饲来愈来愈少，啊，长辈吼饲甲拢无法度啊，退休，啊，所以讲量减少，吼，啊，即马减少就是讲大家搁要爱沙白鱼，啊，价钱愈抢愈悬。好，沙白鱼吼，逐项都起，毋但我鱼领起，鱼肚也起，鱼皮也起，鱼丸也起，无所不至起。将军区的青山渔港边啊，业者伫大日头下骹来拍沙白鱼领，壮观的画面嘛，成为渔港上特殊的风情之一。不过近年来的外团因为受到禁电甲气候的影响，还有饲料、电费、工资等等成本又搁增加，沙白鱼养殖面积对过去5000公顷，到现在敢若剩3700多公顷，减了将近1/3，嘛，互沙白鱼的供货量减少。因为受到这个气候的影响吼，还有一冬无落雨，啊，所以造成阮而家将军七股帮忙遮饲鱼啊，水拢减到4、5度，所以伊的成长就较慢。在市场机制下，微物上涨是合理的，多数的消费者也能接受。但是虱目鱼本身的价格相当稳定，至于虱目鱼的养殖面积会受到养殖者本身条件、市场机制需求的影响。农业局是强调，沙白鱼供货量减少的原因是真济，咱拢讲是供电产业的问题，并且沙白鱼对头甲尾都会使取用，鱼肚其实早就起价过。现在上得民间美味的鱼领，嘛难免随着供需的影响对咧调整。记者王正云台南报道。